我期望我们在这里可以学到牧灵的态度的转变的方法。我想会带给我们各个地方教会一个新的朝气，因为我们希望都像一个家人一样。可是我们怎么样做？我觉得这是一个挑战，因为家本身是一个自然产生的，而我们教会是为了一个信仰、一个目标一起聚在一起。那如何更自然的我们在需求的上面，我们需要互相支撑的上面，能够有一个新的牧灵的态度，我们这个需要学习，也需要一起去发掘。目前我们在每一个堂区的牧灵委员会里面，都设置了一个家庭组或者家庭专员，希望至少在行政上面有一个网络，也可以个沟通。然后呢，我们更希望的信仰小团体能更自然的产生，也就是家庭跟家庭之间能够彼此互相扶助。那不管他在什么状况下，因为我们都是罪人，我们需要天主的救恩，我们愿意来寻找天主的旨意的人，我们一起来互相扶持，一起努力。我们中国人最喜欢讲家庭是避风港啊，那避风港意思，他不管孩子再怎么样，就是回到家。那我们这些罪人如何在这个家里可以得到支撑？而这个支撑却不是溺爱，我们是怎么样的让我们一起再次的提升在这家里？因为避风港就是把船只修好了，我们还要再扬帆再出去啊，哦，所以这个。怎么样的能够在我们的教会里面再次的充满这样的一个能量？